亲爱的，我闺蜜今天过生日，可能会玩着回来。好吧，那你自己别喝酒了，走吧。好，知道了。还是你厉害，把男朋友哄得团团转。听说聚会有很多小哥哥，一会儿黄瓜必须拍，人生必须嗨，走。老板，我们要进去吗？他们闺蜜之间的聚会，咱们必须到那了。我们在这等他吧，我怕他一会儿喝多了。老板，我们先回去了，你放心吧，我会照顾好他的。放开他，哥们，谁呀？我给你三秒钟。行，接着喝。醒了吗？我是谁？我问你，我是谁？怎么了，老公？别叫我老公！你看你现在像什么？烟熏妆，小太妹。你是气氛组吗？女孩子出来玩，我不反对，但是你最起码要注意分寸吧。你跟别人搂搂抱抱，你想过我吗？他只是我朋友，我们没什么。朋友。我告诉你，这个世界上只有男人最了解男人。还有，你别告诉我你不知道他在想什么。对不起，我还没接。我总在每个黑夜想你，嘲笑自己。你们男人不就喜欢这样的吗？我们男人只喜欢玩这样的，不会娶这样的。Oh!